嘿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 Ken 视频。那么我们今天是要来录游戏日常。对，我在这部影片可能会刷钱，也有可能捣乱，或者建一些新的东西。那么就敬请期待吧。开始。今天我要来盖一辆汽车，黄金汽车。给大家看一下我胜利的次数，这里应该有。你有多少个黄金方块，就代表你胜利过多少次。这边可以看到我胜利过26次，好少啊！来吧，开始盖。应该是要先从轮胎开始吧，我自己也不是很清楚。我找到了。嘿，啊，哎，喂，搞什么东西 ？Hello， 我不是要这样，别搞砸！唉，讨厌。先放喷射背包。好吧，还是先从放方块开始吧。我今天要打造一辆黄金汽车。对呀，6、8、1、2、3、4，然后这样。不要看那个方块慢慢消失，那其实是8，那只是一个漏洞，不要太在意 ，OK。这跟我想的不一样。WiFi 很好，哦，没事了。开始继续吧。呀，不是吧？嘿，我在用的是手机版，所以偶尔会出一些错误。哎，我快疯了。我挑战做一辆蓝宝坚尼，黄金的。还有我在挑战10订阅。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我在挑战10订阅，希望有10个人看我的频道啊。用黑曜石好了，黑曜石强度很高。过了吧？呀，太棒了！我不确定我盖的是不是很好，那我只确定我盖的超烂。等我一下。哦，好了。哎，什么声音 ？What？ 你们刚刚有听到声音吗？我刚刚我在买新机体那个。你不要讲话，我在拍这影片。OK。安静。我弟不要，你不要吵，你听到吗？听见？我弟没听过，脑袋出问题。谁觉得他欠扁的？在留言区加1点赞，让我知道。谁觉得他欠扁？在留言区说加1，还有留言还有按喜欢让我知道。哦，谁放屁？我无语了，你们在我拍影片害到我这样尴尬，有搞错吗？哈，一个在那边捣乱，一个在那边放屁，爸爸，你太坏了，你们太坏了，小爹哟！哈 ？What？喂，
不是瓜，这样衰的这个吧？没有吧？我没有。蓝宝坚尼还有水上模式，但我应该不会用，因为我觉得它没用。哎，怎么粉丝背包用不到？奇怪。最近造船寻宝真是漏洞一大堆，不喜欢我最近比较少玩的原因就是漏洞一大堆，吐槽一波呀，我又做不上去了，漏洞一大堆的游戏，我不是很喜欢玩，但是为了拍影片，它居然有车子的声音，我这次还知道哎。Oh my god！ 那你这臭弟弟的漏洞啊！你再讲，我真要把你丢出去啊，你懂吗？你再讲话，我就把你踢出去。讨厌鬼，烦死人在那边。OK，Alright，就这样。然后放置粘胶方块。还直接点掉算了。准备好了吗？等下先保存一下。这个兰博基尼 ，Oh my god， 多少钱？哦，买不到，只可以用这次啊，只可以用一次啊，这台。我会记住在兰博基尼的。出发，出发。6个人罢了。出发！哎喂，这什么？哦呦。喂，什么鬼形态？现在是 ，Hello。What？ 我感觉我发明一个奇怪的机器了。这是什么鬼东西呀？喂，这是什么鬼东西？你猜我现在在丢不了有多少块？哇，18000哎，不错。哇嘞，这是什么鬼东西 ？Reset， 重置人物。观众不要再不要声音，给我放电。你不要这样子，我在拍这影片，你配合一点呢。讨人厌。好。今天我也顺便教一下大家做立体机动装置高手版。首先，如果你身高这么矮的话，你别这样，3格就够了。然后这个你不运送炸药不推荐啦，还是推荐新手版会比较适合。新手版是属于通关型啊，但是我今天也顺便运一下炸药，去炸一下宝藏。超屁孩，什么方块都可以这边。然后我这边打算是放降落伞，降落伞要不要放自己取决于你自己。然后5个刚刚好。OK， 这样子 ，OK， 好的。然后最好放在粉色背包哦，我怕等一下突然掉出去，然后就挂了。反正这个游戏只要一掉下船，就是死路一条。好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哦，有啊。哦对吼，还要放火箭筒，我都忘了自己的。原创作者都会忘掉要放火箭筒，真是好笑。好冷。好，大概放这样。然后气球可能会支撑不了这种重量，所以要放我几个。放我4个好了。
然后我这边要放颗遥控杆，方便等一下打开降落伞收掉气球的步骤。好了，这边遥控杆嘞，算把它放在这里。不要，我在拍影片，我怕它捣乱，所以才不给它进来。好了吗？那么就出发。有了 ，Go Go，Nice， 走路呀，还不错，还可以嘛。哎，喂，什么？Hello， 什么鬼东西？满头问号。什么啊？都要到终点了，还给我放那样衰的 bug， 真的是讨人厌。我来做一些很好玩的东西吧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哦不对，复仇之炮。大家看到上面大炮了吗？然后这边应该照理来讲，果然会有一张座椅。没有人黑队，我讨厌。那我去轰其他队伍好了。超爽的啦！对面那个什么队哦？黑队旁边什么队我忘记了。这边是红队。我试一下测试，在线没有人的黑队。哦，果然可以，果然可以！这个多高的障碍物我挡不到了，好不好？你看，你们看，超厉害的了。这个我清除掉。好，继续看。我分享给大家看一下我最近做的机甲，这个机甲超酷。对啊，我用黄金做比较好。哦，顺带一提，我原本在看直播，但是怕吵到我的影片，所以就把直播给关掉了。我拍完影片还要剪影片。讨厌，要怎么做了？有点忘记了哎我。Hello， 讨厌。唉，失误啊！哎，对，就这样子。哦，对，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第一人称这样上去，但是它会发生一个奇怪的漏洞，给大家看一下那奇怪的漏洞长什么样，超好笑的。这样子大概。我不是第一次玩这个游戏，可以看给大家看一下，证明我不是第一次玩，我超多东西的了。等下不是，算了，超讨厌。还顺便破一下任务，也不错耶，好像。喂，这是什么奇怪的动作？为什么我的手被截肢了，被粘在上面？这是什么奇怪的动作？有个好笑的。我们玩降落伞，要吗？我们玩降落伞，等下，等我一下，我电脑死机了。OK， 我们玩降落伞吗？我们玩降落伞。不要。哦，我知道。这边，神战车，神战车出来吧！神战车它在这边，照理来讲应该要出来了啊！有出来呀！
我们的神战车就在这边。我后面还配了一个火箭背包，因为我觉得很酷。怎么蓝队会有人啊？我要去轰了蓝队。哎，有时候电脑没有关系，再排毒一下下，我妈妈不会介意的。哦，什么鬼东西？啊，蓝队嘞，我找到了。准备面对绝望吧，蓝队。等下不是，你给我不要上来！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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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不闹了啦，不闹了啦。OK，Alright，不闹了，不闹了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大家记得订阅、喜欢、加铃铛，那么就拜拜，拜拜。